是变态吧？之前闺蜜的猫猫专车很受欢迎，于是我又打了一次。哎，猫呢？怎么没看到猫？这也行。好了，师傅走吧。他不会是变态吧？算了，给他摸一下吧。你给我安全带呀！不好意思啊，师傅。去哪儿？跟着导航走吧。哎，师傅，这座位咋调啊？哦，在屏幕上调。怎么半天没反应啊？到了，一共38元。哎，好，等一下。哎，我手机呢？我手机不见了。再好好找找呢。刚才你别一直在车里坐着，快帮忙找啊！这也没有啊，到底丢哪儿了？